啊是要等偌久啦？哎哟，谁甲电话拍开啦？你好，细蛋廖高生。嘿，太太，你几岁？我姓陈，因为是请 CHEN 请，阮家死老高姓吴啦，所以你会使叫我吴太太。太太，讲出去放屁。代志是安尼啦，你知影查甫人咧外口拢有小三，当作咱拢毋知影。喂，老公，我和儿子都很想你，你有没有想我们呢？小杰要和爸爸说话吗？咕叽咕叽咕叽。喂，老公，可能是咧无闲啦。小杰，阿礼拜爸爸要回来啊？来，我们来听点有 sense 的音乐。人嘞？即摆是咧什么小车呢？伫遮无？咦？小姐，你哪会伫咧训练呢？伫遮等我一下哦。喂，你好，我要找吴经理，我是他太太，可以帮我转接一下吗？谢谢。咦？小贼宝贝，你在哪里呀？老公，我们的小贼怪怪的，他一下在冰箱旁，一下在天花板，他是不是被毛线那虎心没去收惊啊？小贼，你怎么爬上去了？小贼，卖个软软子，来看学习卡。小贼，走。三角恋，很好。Hotel Good 会端。小姐，你莫吓惊妈妈，你是不是有毛线那虎心去？毛线那，嘿！小姐，妈妈来救你啊！老婆，我回来了。老公，你终于回来，我要疯了。老婆，你是怎么了吗？小姐跟他好毛是哪虎心体呢？你是 S 号？就我为你减肥啊！你之前不是说我太胖，叫我们一起走出去，人家才不会说你老公很胖啊！而且我去设计新发型，哈哈哈哈，帅吧？所以你讲伊外口查某？无错，伊外口绝对有查某，无伊创啥咧改变外表？哈？你要创啥？无创啊，只是要你困觉，互你一困就莫起来。我这坏的，为什么我要困一下？你足奇怪哦！你讲一个理由，互我听看卖啊？莫问你会惊？有啥物比人跟我一个较恐怖的？因为我跟小三。